大家好，我叫郭福林，我今年5岁了，来自加拿大多伦多。我最喜欢的是中国年。我回中国过年的时候，大家都会吃团圆饭，而且呀，大家都会聚集在一起，还会发红包，还可以拿到我们想要的糖，还可以跟小朋友们一起玩。还可以跟小朋友们一起放烟炮，我还要跟大家表演一首中国过年的中国歌，名字叫《茉莉花》。这是我做的麦克风，妈妈刚才把遥控器当成麦克风了，好搞笑。接下来我又自己做了个麦克风。所以呀，现在我来跟大家演唱了。好一朵美丽的茉莉花，好一朵美丽的茉莉花，芬芳美丽满枝桠，又香又白。人人夸，让我来将你摘下，送给别人家。茉莉花呀，茉莉花，谢谢大家。